Hello， 大家好，我是鸟叔。虽然很多比赛都没办法确定是否如期进行，但是作为一个重度玩家我们一直都在研发跑步神器的路上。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我们已经憋了1年的产品，这是一个跑步腰包，它是一个神器。越野赛，因为在100公里以下，很多的比赛应该它有更快的速度感或者更舒适的感受，背一个背包会很闷、很晃或者很不舒适，所以这就是我们开发的一个目的。这个产品呢，首先功能是非常齐全的然后它的容量也足够大。能够满足在100公里以下的所有的这个强制装备和必需用品。当然了，如果是100公里以上或者更长距离的时候，它可以结合一个小的越野包的使用，它会让你整个背负体验会更好，重量会更均匀，然后你可以跑得更快。我现在就给大家背上去，让大家看看这个它的用途首先，它是一个魔术贴。加上一个金属扣的结构比如装一个软水壶，一个水壶不够，可以装2个水壶，但很多时候我可能这个水壶我会放在后面，如果后面我有更多的东西放的话，我可以放在这两个侧面都可以。我现在是可以把手机放在这边，因为这个袋子很大，其实这边你想要放很多东西都还有足够的空间，因为弹性性很大。食品这些都放在前面。我的冲锋衣。其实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后面这个仓放冲锋衣完全足够，就放1件放2件都可以，对吧？你放那种软壳保暖什么都够。然后如果你怕丢的话，你这个操作，因为这个操作比较大，所以容易操作，是吧？这样就放登山杖。我是在侧挂的，我不喜欢放在后面，因为后面这种操作看不见，就是如果操作复杂的话容易摔跤，所以我这个登山杖我是喜欢在侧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侧挂，然后它很容易操作，这一拉一扣就完了，而且因为它是这个侧挂，这个腰部这个位置比较低我放在底下的，所以我的摆臂它是不会碰到的，还可以挂号码布。这号码布不管是多大的号码布、多小的号码布都可以挂，这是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就考虑到可能不同的赛事它做号码布这个大小不一致，所以我们设计了一个比较够符合各种距离的这个结构。如果是你要卸下来，那么把这个放到一边就好了然后把这个卡回去。特别要讲的是这个位置这是一个皮扣。所以呢，这个皮扣呢，如果是你这个能够把整个肚脐这一块遮住，所以不会肚子着凉。有些女生或者是肠胃不好的是一个福音。另外呢，很透的这种弹力网，所以它不会闷排气交换又非常好。如果你是不同的体重、不同的腰围的人呢可能需要去调节这个腰包的大小。还有一种情况是你跑着跑着肚子饿了，肚子瘪了，我们两边都有个微调的系统，它这个2个调节系统就非常方便。我往下一拉，然后一提这个扣子，它就紧了。我这边也是往下一拉，就是可以随时可以微调你这个腰包，然后让你跑着很稳，就是不会晃动。我这一次崇礼的192公里组别，我就是用这个腰包加上一个小的越野背包，所以整个过程中体验就非常好。我就不用背一个很大的越野背包，而且我前面放了很多零食，就是方便我就随吃就吃。这样的话，我整个过程这个能量就不会导致这种营养滞后，然后出现这种撞墙的情况出现。然后这个包我也同时给了龚明成大哥，他拿去了巨人之旅的450公里组去测试，他整个测试过程中的体验也非常好。希望能够给大家在短距离比赛过程中呢能够有一个很好的体验，能够帮助大家跑得更轻松，然后能够取得更好的成绩。